大家好，我是龚正，今天又给大家带来发动机拆解的一个视频。今天我们要看的是俄罗斯师傅谢尔盖师傅检修的是一台奔驰卡车的一台发动机引擎。这一台发动机的代号是奔驰的 OM457的一台发动机这是客户邮寄给他的，让他检查问题。发动机有一定的一个异响，将发动机整个的打包过来送到他这里来检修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是飞轮，飞轮有很多的一个龟裂这个飞轮如果打开的话，就需要进行一个更换了，包括导向轴承也是完全锈死了。这台发动机呢是客户买的一台二手车，买完了之后开了3万公里，发动机发生了一个异响，当时他也没有在意然后就一直开然后这个声音会越来越大，实在没有办法将发动机整体的拆下来，送给谢尔盖师傅做一个检修。我们简单来介绍一下这一款的奔驰 OM457发动机这一台 OM457发动机在我国也是国产过，是我们的欧曼戴姆勒也生产过这一台发动机，是比较老款的一个家伙了。现在会用到一些 OM471OM6级这些发动机。这个 OM 呢就是奔驰的一个发动机代号。斯堪尼亚呢使用什么 D 多少多少来进行一个代号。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使用的是一个手机拍摄的对凸轮轴内部进行一个观看，但是看得不是很清楚。我们跟随镜头一起来做一个拆解。这台发动机从外观上看从上面往下看，整体的状况还是非常的一个不错的，但是整个下部和后端漏油还是比较的一个严重，整个发动机的维护并不是很好。如果有开卡车的卡车的一些观众有可能知道，我们15-16年的时候，我们奔驰的 OM457发动机也是搭载了我们国产的一个欧曼 GTL 的一个牵引车上面是第一台国产的 OM457的一个发动机。这一台发动机呢，在我们国内呢是个12升的一个排量，马力分为3款，265千瓦的360的马力，295千瓦的401马力315千瓦的是428马力扭矩分别是18502001有3种动力的一个搭配。如果有开过这一款发动机的可以大家评论区告诉我一下具体的感受怎么样，对比一下我们一些国产的一些发动机现在拆开的是一个高压泵给6缸的供油的一个高压泵。这台发动机看起来虽然发动机的年份很老了但是看起来还是非常的一个精巧。我每次在维修发动机的时候都会感叹这个科研人员研发人员这些工程师真的头脑真的是太聪明了，这么复杂的一个东西他们都把它研发出来了我们跟后面修的话都要学习很长时间，更别提他们一个研发了。这个 OM457的一个发动机听说反正挺省油的但是没有一个国5国6的一个标准只有一些国3国4的一个标准，现在也已经不满足我们国内的一个排放了。这个发动机呢，谢尔盖师傅也不会将它完全的一个分解，因为这台发动机呢，客户主要是想让他找一下这个发动机异响的一个原因
客户还没有决定这个到底修还是不修如果这个发动机的状况比较的一个差的话，那后期的话客户有可能就不会进行一个维修可以选择买一个全新的或者买一个拆车的成本太大了嘛。这是一个发动机的一个电脑。这个大家伙我猜的不错的话，应该是一个打气泵。后面的大盖子给大家撬下来。谢尔盖师傅怀疑这个声音还是来自于这一个土轮轴气门的间隙过大引起的，所以将后面的大盖子整体的拆掉了，把土轮轴整体的拽出来来检查一下土轮轴的一个状态。如果土轮轴有问题的话这有可能又是我们老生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所说的一个气门的推杆，就是最下面的一个推杆带滚针轴承的，带滚针的那个。谢尔盖师傅轻轻的转动土轮轴，将土轮轴慢慢的往外拽。我们看一下土轮轴的一个状态，这个土轮轴的状态并不好这个土轮轴的凸槽上面全部都磨出了一个麻面了，尤其是驱动气门的这几个凸槽全部都是有问题的全部都磨成了一个麻面。那这样的话，这一个凸槽几乎都磨低了很多。那这样的话呢，问题就是非常的一个简单了跟我们的斯堪尼亚那些发动机是一样的底下的一个推杆，气门推杆发生了一个变形磨损导致的一个异响。谢尔盖师傅因为这一个问题修的发动机太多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个推杆上面的滚针轴承已经磨成了一个正方形了，这废了，这个土轮轴废了。刚才那个第一个已经磨成了一个方形的一个滚针了这一个滚针上面也是有问题的，这一个定位销还是完好的这个定位销也是好的，这个定位销也还好。但是滚针已经全部的磨坏了这是一个带长导轨的一个定位销，整个定位销非常的一个长，这应该是一个改进型的一个定位销，因为它这一个经常容易出问题，像这种气门推杆经常容易出问题。我们看过很多的一个视频，谢尔盖修这个卡车的发动机的视频的时候，经常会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其实这样的一个问题，你换改进型的推杆其实也是没有任何的一个作用的在日常的维修保养过程中一定要注意一下整个的一个气门间隙你如果气门发生了一个响声了之后，动力有所下降了之后，一定要及时的去调整气门间隙，这样才可以避免气门间隙过大导致底下的这个气门顶筒的上面的一个滚针在土槽上面进行一个异常的一个磨损磨损大了之后，整个一个震动就会将这个定位销震脱掉，这是非常严重的问题。上次我们在那个斯堪迪亚那台发动机上面也是这个整个的一个定位销的口子几乎已经都磨损完了，像这个定位销也是磨损的有一定的问题。我们再看一下这边的一个也是两边磨出了一个台阶，不能很好的固定刚才那个气门推杆。
看来这个车的一个气门间隙已经很大了啊。好，这一个也是，这一个定位销口子也是发生了一定的一个损坏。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定位销的孔子是直接加工在钢体上面的。如果这个定位销孔子发生一个问题，包括像这样的一个磨大了、变形了，或者增大了，是很难进行一个维修的，是非常难进行一个维修的，因为它是直接加工在这一个铸铁的钢体上面啊，它也没有套子，也没有什么其他的一个东西。你除非像巴铁师傅那样啊，你给它全部给它焊接起来，焊接起来之后呢，重新给它加工一个槽子过去，不然的话根本就没有办法进行一个维修啊。现在呢，谢尔盖师傅要给客户打个电话，把这个整体的一个损失情况跟客户一个告知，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啊。第一，这几个凸槽坏了啊，再加上土轮轴啊有问题啊，这些东西是必须要换的啊。另外，这个钢体的固定这个气门推杆的定位孔也发生了一个问题啊，要不然就是给它重新加工啊，在侧面再次加工一个定位孔啊，要不就把整个钢体进行一个更换，这个价格肯定都是不菲的。这一个变形最严重的一个气门推杆，整个定位销都已经快磨完了啊，在里面乱转了，整个推杆问题还是比较严重的这一台发动机。其实谢尔盖师傅跟随着一个镜头啊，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有很多台这样的一个发动机啊，包括这一台发动机啊，也是从车上拆下来的，需要更换这个土轮轴的一个瓦片，也是有问题。其实这一台发动机也是土轮轴有问题，要更换一个土轮轴加这个土轮轴的气门的一个推杆。所以啊，我们在日常维护的过程中啊，一定要像这种柴油车，我现在发现了，真的是需要密切的关注一下这个气门的一个间隙。但是我看我表哥啊，他很少调这个气门间隙，不知道他们这些车为什么老是因为气门间隙的一个问题，导致的这一系列的一个问题，导致需要把发动机拆下来。其实这个发动机拆下来的工时也是不得了的啊！你再加上一个大修一个材料，修一下的价格也是非常的一个不菲。这是土轮轴的一个瓦片啊，这个土轮轴已经拉掉了，这应该是润滑不良导致的。包括它这个土轮轴的凸槽也是发生了一定的拉伤，成了一个磨砂面。不知道这个问题是不是这种柴油车啊，这种欧洲的这些柴油机的一个通病。给客户打完电话，客户说你再检查一下其他的一些地方，看一下钢套、活塞需不需要进行一个更换，算一下成本他来考虑一下是否是更换一个拆车的一个发动机，或者是更换一台全新的发动机，还是对这一台发动机进行一个维修。这个车主也是被这个不良的二手车商被坑了卖车的时候胸口都拍碎了说这个发动机没有任何的一个问题买回来之后没开3万公里发动机就出现问题，而且它这个连杆瓦也是出现了问题，瓦还没有加大还好，但是涂层已经完全没有了包括瓦轴颈的一个侧面也是发生了一定的一个磨损。这样的一个磨损会导致连杆会产生一定的一个间隙，这个产生间隙之后也会发生一个异响，时间长了之后就会断连杆、大钢体，
这个所有的瓦都已经拉掉了。这个瓦拉掉其实关系都不是特别的大，主要曲轴上面不能有问题。看来这个曲轴也是不容乐观啊，曲轴上面也是有一定的一个拉痕啊，尤其是中间的这一个3缸还是4缸的一个瓦片，这是1、2、3，1、2、3缸的，说明曲轴也是有问题的啊。现在呀，再看一下缸内的一个情况，这个需要将喷油器啊、喷油嘴给它拆下来，使用内窥镜进去看一下缸内的一个状况。我们来看一下缸壁的一个状况，这个缸壁在内窥镜上看现在还好，网拧纹都在，磨损不是特别的一个大，因为它这个车不烧机油啊，现在只是有异响。还是这个缸壁上有一定的拉痕啊，小拉痕，从头到下。内窥镜也不是特别的一个高清啊，这个不行，这一缸不行，这个缸套已经不行了，这个缸套已经发生了，在活塞裙边位置也是发生了一定的一个拉缸的一个现象，这个缸套也要进行一个更换。我们以前就讲过啊，整个缸壁是不能有一点点的一个拉痕的啊，有一点拉痕都是不允许的啊。这台车也是更换土人轴的一个问题啊，接下来还要接着拆啊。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呢其实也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一个收看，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加关注，谢谢大家。